最近印度是真的被吓到了，一句恒河以北划归中国，就让对天对地对排气管的印度人无言以对。这事儿的杀伤力约等于你跟别人吵架，对方直接把你家祖屋的合法性给变没了，主打的就是一个釜底抽薪，降维打击。印度估计是得了不提麦克马洪线会死的病，只要有机会就会追着咱家的学者们一顿输出，反反复复就念叨那条所谓的边界线。咱高教授估计是听到耳朵都起茧子了，寻思着你跟我扯法律，我就跟你讲道理，你跟我耍流氓，那我就教你什么是国际巨魔的艺术。于是在接受媒体访问时，慢悠悠地抛出了一个足以载入史册的王炸。既然100多年前殖民者喝着下午茶，随手在地图上画条线都能被你们当成圣旨，那咱们按这个逻辑来掰扯掰扯，从历史、地理、人文甚至水文的角度看，恒河以北那割的划归给中国是不是更合理更讲道理啊？那边全球的舆论场直接就炸成了一锅绚烂的烟花，这条被全球网友亲切地称为高志凯线的虚拟边界就这么横空出世，成了一把插在印度心窝子上的逻辑之剑。要搞明白三哥为啥当场破防，就得先扒一扒他们奉为圭臬的麦克马洪线是个什么货色。这玩意儿说白了就是搅屎棍殖民时代的一笔糊涂账。时间拉回到1914年，当时的英国人趁着我们国家内部一团乱麻，搞了个小动作，他们绕开当时的中国中央政府，威逼利诱西藏的地方代表私底下签了个东西，单方面大笔一挥，就把咱们藏难9万平方公里的锦绣河山划进了英属印度的版图。这根本不是划界，这是赤裸裸的抢劫。中国历届政府从北洋到新中国，谁都没承认过这张废纸。更有趣的是，连英国人自己都心虚，在自家的外交部档案里给这条线标注了2个字：无效。你说搞不搞笑？贼喊捉贼，结果自家账本上写着此物乃偷来。印度独立后高举反殖民大旗，把自己打扮成第3世界的领头羊，结果呢，身体却很诚实，把英国殖民者留下的这套赃物，包括这条非法的麦克马洪线，原封不动的全盘继承了。一边骂着殖民主义，一边把殖民者画下的抢劫线当成神圣不可侵犯的法理依据，这精神分裂程度堪称世界奇观。他们不仅继承，还发扬光大，持续在咱们的藏南地区搞切香肠战术，又是移民渗透，又是军事蚕食，想把非法占有变成既定事实。所以你看，当印度外交部煞有介事地炒作所谓的阿鲁纳恰尔邦，也就是我们的藏南地区时，他们脚下的地基早就被自己依赖的殖民逻辑给腐蚀透了。他们等于是在一艘叫殖民主义的破船上指责别人不遵守航海规则。高教授这招恒河以北看似是天外飞仙，实则是点中了印度的死穴。这一招不是简单的地理划分，而是包含了3重战略破局的降龙18掌。高教授的核心逻辑非常清晰。 OK， 你们不是认殖民逻辑吗？行，咱们就按这个玩。如果英国人画的线算数，那我们基于更硬核的历史和地理提出的恒河线就更应该成立。讲历史，唐朝的王玄策一人灭一国，借兵横扫恒河流域，元朝忽必烈的军队兵临德里，明朝郑和的无敌舰队接受过恒河沿岸国家的朝贡，咱们的历史羁绊可比你那张英国草纸深厚多了。讲地理，恒河的源头在咱们西藏阿里地区，雅鲁藏布江的上游水龙头可牢牢攥在我们手里。你说这逻辑是不是无懈可击？这一招直接把博弈的格局给掀了。原本印度想把焦点局限在藏南那小块地方，跟我们玩寸土必争的把戏，结果高教授直接把议题拉高到清算整个殖民体系的层面，这下印度就陷入了绝境。你要是承认殖民划界是非法的，那你对藏南的主张就当场作废；你要是死抱着殖民遗产不放，那就得接受我们提出的基于同样逻辑但更具合理性的对等主张。这就是典型的降你一军。而且恒河那可是印度的母亲，覆盖了全国40%人口的用水，而这条命脉的水源开关有相当一部分在咱们手上，这就特别讽刺了。印度为了制裁巴基斯坦，曾经切断过人家的水源，导致巴方70%的农田干旱。轮到我们依法依规在自家地盘上建个水电站，他又跳出来指责我们威胁他的水安全，这种只许州官放火不许百姓点灯的霸道逻辑，在高教授的恒河线面前显得格外苍白可笑。高志凯线的威力绝不仅仅是让印度下不来台，它更像一颗思想炸弹，在全球范围内引爆了一场关于历史正义和国际规则的大讨论。有必要重新审视殖民时代遗留下来的诸多历史问题。这说明什么？说明公道自在人心，谎言说了100遍也变不成真理。而印度的反应则完美诠释了什么叫外强中干。印度官方媒体掐直播，民间键盘侠集体破防，在网上歇斯底里地指责我们搞文化侵略，仿佛我们真的要派人去治理恒河了一样。说到治理恒河，那又是另一个槽点了。如今的恒河日军接收13亿升的毒废水，河面上飘着垃圾和各种不可名言之物，堪称元素周期表之河，以至于我们有些网友都忍不住调侃，别啊，千万别划过来，不然我们还得花钱帮你治理。不过要是真归我们管，估计3个月就能让它清澈见底。
这虽然是句玩笑话，却也戳中了印度治理能力低下的痛点。高教授的文斗之所以这么有底气，背后是我们强大的武备在撑腰。歼20在喜马拉雅山上空巡航，雅鲁藏布江上游的水电站群拔地而起，直达时空线的边境，公路网越织越密。我们不仅有能力在谈判桌上跟你讲道理，更有能力把谈判桌直接搬到恒河岸边。说到底，高制凯线的真正价值根本不在于我们是否真的要去索取恒河以北的土地，它像一面棱镜，清晰地折射出了印度对殖民遗产的畸形依赖和我们从被动接招到主动出牌的战略自信。早在1988年，邓公就曾说过一句意味深长的话：从地理上看，菲律宾离中国也很近嘛。这其中的哲学与高制凯线一脉相承，都是用对方的逻辑来解构对方的谬论。当印度还在抱着殖民者留下来的破尺子，小心翼翼地丈量自己虚幻的大国尊严时，我们已经将目光投向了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的未来版图。真正的强大，不是靠继承别人的遗产，更不是靠领土的扩张，而是靠文明范式的革新，靠彻底否定强权及真理的强盗逻辑、历史的正义和文明的认同，最终会像潮水一样淹没那些早已腐朽的边界神话。高制凯线就是我们为埋葬的那个旧时代挖下的第一锹土。至于印度，估计还得在原地破防好一阵子呢。在印度有一个自称为龙的传人，并且逢年过节还包饺子、吃粽子的民族，那就是命运多舛、一直不愿成为阿三的库基族。这是偶然间看到的消息。仔细研究后发现还真是有这么一回事儿，虽然不像网上说的那么夸张，但确实是和咱们的文化有着千丝万缕的关系。首先得搞清楚这库基族到底是怎样的。简单来说，他们是住在印度东北部和缅甸边境山区的山地部落族群。看他们长相，黄皮肤、黑头发、黑眼睛，跟咱们东亚人简直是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跟印度人完全不是一个画风。他们人口还不少，不同来源统计差异较大，有说3万的，有说250万的，还有说500万的，甚至还有说3000万的，估计是把整个地区长相类似的都算进去了。说起库基族和印度的关系，那就很复杂了，属于那种谁也看不上谁的剧情。这事儿还得从搅屎棍英国殖民时期说起。那时候英国人大手一挥，就把库基族的地盘划进了印度版图。库基族心里能乐意吗？自己的地盘说划走就划走，而且还把他们的传统货币给废了，汉语教育也给劲儿了，还强制传教，强行推广英语、印地语，甚至还想改变他们的信仰，简直就是强盗逻辑嘛。等印度独立了，库基族以为能熬出头了，结果呢，印度政府继续搞同化政策，强制推行印地语教育。库基族一听，这不就是换汤不换药吗？还推行什么印度教民族主义。库基族一听就炸毛了，我们信佛教，信自然崇拜，还过春节、端午节，甚至连婚姻都是一夫一妻制，跟你们印度教那套完全是天壤之别。这不明摆着是想把我们变成印度阿三吗？门儿都没有。所以库基族人基本不允许和印度人通婚，库基族不乐意被同化，那当然要反抗啦。结果呢，印度政府直接给他们所在的曼尼普尔邦扣上一个骚乱地区的帽子，动不动就派兵镇压。库基族对印度文化那叫一个不屑，他们压根儿就不认同印度教那一套，也对种姓制度嗤之以鼻。在他们眼里，印度文化就是外面强加给他们的殖民遗产，根本就不是自己的。所以你让他们学印地语，对不起，没兴趣。他们更喜欢学汉文化、藏文化。库基族不仅说自己的民族语言，他们是藏缅语族，竟然还把汉语作为第二语言。他们日常交流中，藏缅语和汉语混着用，甚至还特意学习中文书籍，甚至有库基族直接把印度政府发的印度书籍给烧了。库基族的生活习俗简直就是中华文化复制粘贴，他们过春节、端午节、中秋节跟咱们一样吃饺子、包粽子，甚至连衣服上都有龙纹图案。你说这文化基因有多强大？而且他们还非常排斥跟印度人通婚，就是为了保持血统纯正和文化独立性。这简直就是把非我族类其心必异的古训贯彻到底了。库基族在印度那日子过得可不咋地，印度政府一直想同化他们，还忽视他们的经济发展和土地权益，导致他们长期处于贫困和被边缘化的状态。想想长期被印度政府压迫，还被污蔑成顽固不化的民族，库基族心里能没有怨气吗？这种历史创伤只会让他们更加敌视印度统治，更加坚定地守护自己的文化。库基族也曾经尝试过武装起义，想建立自己的独立国家库基兰，但可惜实力悬殊太大，被印度政府死死地压制了。印度还切断了经济援助，让他们的日子过得更加艰难。库基族的故事就是一部活生生的文化反抗史，他们用自己的方式拒绝被同化，捍卫自己的文化认同。这不仅仅是一个民族的故事，也反映了在全球化大背景下那些边缘民族在文化认同和政治诉求上的挣扎。想想看，当一个民族对自己国家的文化认同感如此之低，甚至一心想认祖归宗到另一个国家，这背后究竟是多么心酸的历程。